很多朋友咳嗽、哮喘，特别是在夜间或者晨起的时候频繁发作，千万不要忘记，我们手上有一个治疗哮喘的穴位，叫中泉穴。当我们翘起食指的时候，这条肌腱与腕背侧横纹交叉点的旁边就是中泉穴。大家可以采取掐按或者点按的方式，每天坚持3到5分钟。进入简单生活频道，关注更多养生知识。